如果说德鲁伊的出现修复了根曼武神偶尔无法三星的 bug， 那么机甲超人的出现修复了15本之前的玩家偶尔无法三星的 bug。 这个兵种虽然不是史上最强，毕竟有饼干皮卡的先例，但是也强到离谱了。活动开始后我马上去打了一把素材，一起来看一下。一共带了26个机甲超人，法术方面是跟根曼武神差不多的。首先在左侧放下训练营，然后放几个机甲超人，右侧放下一部分的机甲超人，后面跟上三位英雄，再补两个机甲超人，非常随意，放两个超蛮，清理一下普通建筑，因为这个兵种是针对防御建筑的，不管是什么阵型，反正一字滑下去就可以了。如果要打得稳一点的话，手中留几个，稍微可以在侧翼补一下。然后看一下这个兵种的移动速度非常非常快，近战单位有这个移动速度其实是不多见的，而且它的开墙非常快，应该是10倍还是20倍的对墙伤害。这个城墙基本跟纸糊的一样。这个兵种打墙可能比根曼骑士更快，毕竟根曼骑士的移动速度比较慢。而且机甲超人关键只有10人口，然后有5500的生命值，这就很离谱了。可能比刚出来的根曼，就是没削弱之前的根曼更离谱。当然根曼其实它是横冲直撞的一个属性，机甲超人的话可能还会吃一些引导，但是毕竟它人口少啊，你可以多带一些，也不怕它引导，引导完了一部分还能下另一部分的机甲超人。最后你说这个大本营怕不怕，一大堆的超人等着它醒过来，醒过来就是一顿揍。看完机甲超人，最后我们再看一下女王的新史诗装备魔镜。大家感觉这个装备强不强？我个人感觉一般，并没有强到像手套那样离谱。如果大家的矿石不够多的话，还是攒下来升级下一个史诗装备，不出意外的话就是永王的火炬，那个会比较厉害一点。